那证件看一下，警察。我们这边的员工。员工，啊，你坐我机车干嘛？哦，我拍这边，对不起。我还是看一下。好，简介，这车谁的？我的。你叫什么名字？等，我已经查完了。看，我看什么？我报给你好不好？好。你员工？对，我这边的员工。来，你过来。等你文章哦。哎、欸，来坐坐坐，坐坐。来。你被通缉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好，等一下回来报到。好。等一下哦，我等一下再查一下。啊，没事没事。你也在吧？啊？我不在，我在吧。看这，看这。有按摩器吧？你有按摩器的吧？真的假的？你被通缉。阿奇应该没去开庭了。你没可能，你进去先，没报案。应该是没开，应该是没开庭吧？是，没报案先啦。